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。 没有坑位了，马上可能就顺延了。带我去找小妞。小妞，哟，召唤师，给我召唤两个，不，6个惹火的小妞吧，说定了。全军出击。给我召唤你个小妞。弱者为何要战斗？为什么是妮蔻啊？ 哦，我以为中单是狗头呢，给我吓一跳，我一看不对。召唤师，给我召唤两个，不，6个惹火的小妞吧，说定了。你带着个疾跑，哎，我也带疾跑，他上来往这走一下，我们就扣了。哎，万撇斧，狂妄。 太狂妄，狗头人，狂妄狗头人，太狂妄了啊！太狂妄了，这么狂妄，你给我走呗！鸡巴没了吧？我还有闪现呢，我给你板斧。 晴天霹雳！ 给你板斧，劈你一下！我再给你板斧，撤！这么着。 来个皮孩，出个红宝石，不对，打狗头人不需要红宝石，常见。先来插个眼儿，这波我们控线啊，狗头人要敢上来，先撇他一板斧。你在。 狂妄些什么东西？狂妄，给你板斧，杀不了啊！哎呀呀！ 这个枯萎有点烦人。其实我刚才本来想交闪的，我没舍得，我没舍得我的闪现，没带行进速率啊，带行进速率蓝可能不够用。奥拉夫一共就这么点蓝，不带个饼干。 蓝太少了，没有蓝量上限。这个枯萎确实是很烦人啊！我给你板斧，对面这蜘蛛是个袖带呀，我一看。
巴给你一劈。哎呀呀呀，痛痛痛痛痛，先来个小饼干抠你一下。便宜班他怎么啊，他饼干，我说的嘛，我吸一点血。下波不是你死就是我死，小老弟啊，下波不是你死就是我死，俺俩必须死一个。德玛西亚，他生了居然，这怎么生了呢？生的有点怪。我们可以绕一圈啊，好，这尼寇刚把技能用了，嗯，跑跑，往哪跑，小妞，我看见剑圣让人又给干了，剑圣确实是有点惨。蜘蛛来了，蜘蛛啊，这蜘蛛你要来帮我呀，可以兄弟，狗头人给我杀德玛西亚，耶嘿，切切，拆塔吧。吃塔皮，哎呀，蜘蛛来了，还好啊，还好这蜘蛛没让我的塔皮掉了。飘带来了，蜘蛛。我等个燃烧宝石吧，这个燃烧宝石差10%减息地，我们的这个斧子可以差一点点，刚刚好。完了，刘哥死了，顶他！哎呦我狗头人，狂妄啊狗头人，太狂妄，跑得有点快，我是给你点面子了，我发现啊啊啊啊啊，我给你本斧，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死啊！去去去去！
来个血手，第二件装备。蜘蛛起飞了，那没办法，人家肖带呀，那怎么整？别着急吧，慢慢来吧。蜘蛛杀了14个了，蜘蛛。蟹手水银海，这个出个振奋。这波不追那狗头人了，追的没啥意思。喂，下下下下下下，别让我撇着狗头人，听见没？别让我撇到啊，别让我撇着。可血战斧，血直接开大，那也不起，我们撤。挺狂啊，狗头人啊，狂啊！来了，刘哥，给我顶他，给我顶他出来，来顶！我疾跑一开，切切切切！他疾跑，我也疾跑，快点给我解放了。有的时候啊，你别不要太着急。虽然这个蜘蛛啊，它有点无敌，但是吧，也不能太着急。我们先把塔拔了再去，太急了就容易露出破钉，破钉一多了就更完了。赶紧拆啊！这狗头人可能有传送。来，我们到了，撤！这老蜘蛛这么猛，这么猛吗？老蜘蛛，可血战斧，后边有人儿，哎呀！左边啊，左边，左边！完了，剑圣死了。这也不是剑圣死了的问题呀、啊，这是全死了，这是。25层美甲窃魂卷了。别急。我们团一波啊，别急，我们团一波，先给他推了这一招，没有关系。怎么的呢？怎么的呢？老蜘蛛，怎么的呢？怎么的呢？不是，差一点点。给我杀！这1000块不拿下了吗？下手！蜘蛛在我们面前也只是一个小弟弟，没有关系。
再把黑切板甲加振奋。别带了，别带了啊！你那个位置很容易死，没有大呀！多玛西呀！切！切！切！哎呀，没有队友了呢。跑的有点快呀，这蜘蛛啊，一个没打死啊，打死了个狗头人。疾跑呢？刚才疾跑没开，开慢了。这个妮蔻其实挺烦人的，这妮蔻也是个消带呀，我一看呢，对面消带有点多呀，对面俩带，俺们这一带，那妮蔻也是个美甲窃魂卷。几条龙啊，一条龙，那还好吧。德玛西呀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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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瓦克鞋子，寒冰也是个消带呀，对面消带有点多呀。还用命换我？哎呦，漂亮，刘哥！这卢仙不太行。怎么的呢？怎么的呢？不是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小龙，小龙，小龙，我感觉我需要一个红 buff。蜘蛛。德玛西呀，切切，队友呢？撤！谁的传送啊？妮蔻的传送。要的装备有点多，我们需要一个振奋，还得要个板甲。这大腰带出了能出啥呢？一开始我说出啥来着，给忘了。哦，黑切，这咋办啊？这大腰带白出错了，刚才出快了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，算留着吧，留着撑血量吧。对面要大龙了啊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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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哎，这卢仙还老挂机，真是。他可以是消带，但是你不能失去斗志，你知道吧？你他妈的！我就发现这寒冰怎么回事？这寒冰啊，他老装什么逼在我面前？他老有什么好装的？真装啊，我天哪，
卢仙回家呀。抠我进来把我杀了，哎呦我的天，剑圣其实倒无所谓的啊，这剑圣打不赢属于正常现象，